评审，各位同学、各位家长，辛苦你们了。我很高兴，两位裁判太客气了，由我来献丑一下。那我们把一些3位裁判所要提醒小朋友，如果是要参加全国赛的哈，有一些裁判们给你们一点建议，不敢多批评，因为你们都非常的勇敢。你能够到台上，那是你最厉害的第一步了。所以小朋友，你不要在乎名次，参赛就是非常勇敢的。我们原住民语就是要尽量的推广，能够尽量的参赛就尽量参赛，这样子对我们这个原住民就有救了。老师刚刚看到有2个年纪非常小，他们能够听音没有注音这样子上台，老师真的非常的配合那2位小朋友，我就很高兴的说，哇，我们阿美族有救了啊！小年纪的小朋友他就可以慢慢的读，慢慢的认那个书写符号，真的是太棒了。好，那其他参赛同学也都不错，就是有一些小的瑕疵，老师提醒你们一下，相信你们参加全国赛，把那个地方多注意一点，成绩可能会更好。好，辛苦你们。有一些就是小 D， 那个小 D 就是舌面边音，就是你的舌头在中间，你的声音在你的舌头2边对。这样子不卷舌哦，太多小朋友卷舌了。这个小 D 是不卷舌的，小啊，那个小的那个啊，那个才是卷舌音，这样子。那很多小朋友从头到尾就是卷舌，太可惜了。念得很好，就是不该卷舌，他也卷舌了，非常的可惜。所以你回去可以纠正一下那个小啊。才卷舌占抖音的卷舌音，那个 L 还有那个小 D， 那个都不卷舌的小 L 英文字母那个 L 就是了那个了，好小 D 舌面边音，你的声音不能从中间出来哦，要在你的舌头摆好舌头，然后2边出来，叫做舌面边音好。第2个呢，就是那个 NG， 就是我们常常讲的哪哀吼，不是哪哀吼，不是那是鼻腔动敏音，有4个就你不是哪你呢，不是要注意的地方。好，还有那个逗点像我们那个注音符号有一个逗点，那个是红色音。你的那个声音要在喉咙的，当然不是不是那种声音，就是说你要发出声音之前，你就像那个生命 olive 你这样 olive 不是 olive 就没有红色音了要olive 一定要在你的喉头一定要震动。你的喉头没有震动，就表示你发音的地方不对了好，还有就是我们原住民的音有连音可能小朋友都没有注意可能有一些老师也不太注意。我们在教小朋友的时候，我们要以那个很生活的那个发音，比如说 b d l san b d 不是 b d l san， 不是那个 d 把它带到那个 l i 那个的 b d l 有一个 l 不是 b d l 这样就不是我们平常老人家，你看我们老人家讲就是 b d l 有一个 l 那个 d 它的音有一点点带到那个 l 跟 i b d l san 这样那个叫做连音。还有呢就是微上小朋友都念微上固，我们老人家没有那样子讲微上固，你看那个 NG 又带到前面那个 A 那个叫做词句连音，我们会有一点点连，虽然书写没有这样子，书写是微上固，但是我们在念的时候不要
不要带那个国语的太生硬的，一个一个按。微上啊，你看微上啊，不有那个啊的，就有那个啊的音，好，这样子你的词句会非常的漂亮，念起来就像我们生活化的语，好，还有那个什么，好多小朋友都丢了那个 m， 中间有一个 m， 不是the r 什么，都那个么，你不要发音，那个么的音是嘴巴闭起来，它自然会出声音，好，它当烧，那个你们那个么那个音都不见，因为你们的嘴巴没有闭起来，那个 m 是嘴巴直接闭起来不出声，它就会有那个音它当，你看当，你的嘴巴闭起来，它就有的音的好，然后最后就是整句，小朋友都把句子切断了，比如说。我要回家，我们是这样子讲话，可是小朋友总是会我要回，又家又连到后面那一句，裁判就听不懂你那一句话什么意思了。你念得很好，但是你把它乱切了，就很可惜。你就直接我要去上学这一句，然后你就连到后面的我要去上学那个学，又把它接到另外一个句子的头，这样会让裁判听不出你在讲什么意思。好，比如说一滴啦一滴滴哩山，你就这一句话，在爱在阿滴海，你不能说一滴啦一滴滴哩山在爱，你看不是一句话，你把它断切了，一滴啦一滴滴哩山在爱在阿滴海讲。就不成一句话，裁判听不懂你的意思，你就把整句都弄乱了，就很可惜。你念得那么好，那我预祝小朋友，如果要参加全国赛的，因为老师经常训练全国赛的小朋友，大概老师知道一些的小朋友的毛病，所以你们把这些老师们特别给你们注意的地方，你们都可以那个。小心一点最后老师忘了，比如说把书那个 L， 小朋友都把尾音丢掉了，不要卷舌，好多小朋友卷的不是，比如说把书你的舌头轻轻的打到你的上颚，很多的小朋友的发音舌头不对，所以你的音出来就不对，该打上去你就轻轻的打到你的上颚，把书你的舌头就上去轻轻的把书就会有那个了的音，不是把书不是这样子很多小朋友都对，甚至于把那个 L 的音把书就那个 L 的音就不见了，就不像一个字的音。好，老师就建议到这边，预祝同学学业进步，大家身体健康，谢谢。谢谢老师。谢谢老师。